是蝴蝶，因为丑毛虫变漂亮。 打球。 告诉了我原来浮游是一辈子都在过生日的幸运观众，换我这个独生物的出个题考考你，请以法律人的浪漫解释何为爱情。爱情就像请求权，摆着不理，总有一天会因为时效到了被对方拒绝履行义务。唯有不停的中断时效。 让时间停住，才能创造永恒。哎，我发现你不仅是个奇奴，你还是个暖男。我真的很羡慕唐人，有这么坚实的臂膀可以依靠，我也想靠一下，可以吗？哎，让我试试。哎，又是你！喂，哎呦，干嘛呢你们？老大，这你这肩膀还叫结实的臂膀？我这个臂膀就是给盘管挤的。哎，你给我下来，你要上我床是不是？有道，下来。 说爱情就像请求权，我反对。中断时效是消极做法，以一个生物人的想法，婚姻更是和请求权的比喻。爱情是无法预测的本能。蓝磊，无人出局。 Thank you.
对不起，我给你道歉，我太冲动了。哎，你这过分了！我什么时候记过你仇啊？当真了？完了，完了。OK，OK。好，吃大的，走了。哎。你根本就是喜欢洛枝好不好，还不承认。我方认为爱情是可以透过蛛丝马迹去预测的，凡有行为便有动机，除去所有的不可能，剩下的就算再不可能也是爱情的真相。卷子出来了，下面我念到名字的同学自己上来拿试卷啊。哎，张明瑞。嗯，不要因为自己答得不好就不敢上来，自己答得自己得认啊。快点。过来。老师。嗯。你考得很差吗？倒不是说很差，这位大哥，那我想问你一个问题啊。什么叫如果包青天来开法导课？我长得有那么黑吗？还是我脑门让马蹄子踢出个印儿来？没有。你神经病啊？还有啊，就咱们讲到这个论述题，别人都写的满篇，地方都不够用，你这没写了多少，为了凑字儿，那后面六个小翘脸是什么意思呢？来，给我解释解释。写的时候开心，我就画了。下次不许画了啊！但是该说不说，你这道论述题是这样：题目以后不许再用了。但是整个过程看起来法律知识稍微有点淡薄，但是你举这个例子特别好，我建议你把这个例子好好发展一下，然后当这个期末的那个大作业的开题，是吧？好吧，好啊，好好弄啊！谢老师，不许再画小脸了。陈一凡。请辩证，为何发呆要嘟嘴？李寻，你看，坚决反。请辩证，出门为什么不梳头？其实那天，当我看到盛淮南跟你从图书馆走出来，我就明白一切了。羡慕你在盛淮南面前很有骨气，而我却做不到。如果可以，我希望老天给我一个机会，在他面前说些能有尊严、很硬气的话，或者淡淡的、若无其事的说笑也好。可是我的骨气，是为了掩饰更巨大的卑微。是谁让文科学霸就是卑微的？都怪你上次一直提醒我没梳头，搞得我现在每天都要梳头，强迫症。没课？嗯，刚上完课，准备去家教。Thank you.
仆人说过，当两个人同时沉默的时候，就会有天使飞过。刚才是有天使飞过了吧？那我先走了。哎，我挺想听你的见解，一起吧。啊？我们先骑去校门口，然后再打车。上来吧。我车技很好的，不会摔着你。坐稳了吗？嗯。穿好安全带。